人寅年血月日，蜘蛛巢穴大开，百蛛横行祸乱人间。时有角蛙少侠从天而降，路见不平一声吼，安能辨我是雄雌。角蛙少侠身形萌萌哒，沉稳有度，身高八尺，腰围八尺。有诗赞曰：春来我不先开口哪个虫，而敢作声。嗷呜嗷呜嗷呜，先给你一口，正宗蛤蟆功，直吞天食地。亏你俩大眼，后背给你来一下。溜了溜了，我闭上眼睛听见你离开的声音，我睁开眼睛看你偷偷的溜走，舔舔舌头想念你的味道，转过神望着你离去的背影，失去你的痛没有人会知道。嗷呜嗷呜，下一个会更好。蛤蟆公之气吞天下，这味道真上头，满满的幸福感。信我了，我叫你他妈的！忽然想念西瓜的味道，这边好像有个瓜，看我一口要住它，再来一口又来还来，嗷呜嗷呜嗷呜！蛤蟆功岂是浪得虚名？一招三式，令对手防不胜防。啊，好美味啊，好真的小事啊！It's a feel so good 啊，这个味道太舒服太爽太刺激了。世上只有妈妈好，有妈的孩子像个宝。我是铁头果果，来客串一下，吃两口我就走，你不会介意吧？滚滚滚，你让我感觉如蜘蛛在背。再小气，走了走了。吃独食的感觉真棒，再来一口，这个黑子有点扎嘴。哎呀妈，小脾气还挺坏。你才坏，我顶你个肺呀，我掐住你的胃呀，我咬住你的腿呀，疼得你见鬼呀，就是不松口啊，有种你别走啊。我的小腹隐隐作痛，有种失恋的感觉，走不开逃不掉。也许这就是命，也许这就是一生的羁绊，我喜欢的男孩都是坏坏的，救命呀，好疼。来了来了，